敬道爵。钟丽缇20岁混血大女儿成罪所星二代，五官深邃，浓眉大眼，网民直呼好美啊。钟丽缇结过3次婚，与第一任丈夫生下张敏君，与第二任生下张思杰 Jaden 严志晴，与张凯琳 Kayla 严子宁。三名女儿原本都并非姓张。2017年与第三任丈夫张伦硕结婚一周年时，才让三名女儿全都改姓改名。而最令人瞩目的就是大女儿张敏君，旧名严淑琴，今年刚满20岁。近日她在个人微博上更新了几张在温哥华旅游的照片，浓眉大眼加上波浪卷发，让网友们直呼太美了。张敏君是钟丽缇与第一任英国籍丈夫 Glenn Ross 所生，因此是混血儿。近日她上传了几张在温哥华海边旅游的照片，浓密的眉毛，深邃的眼睛，高挺的鼻子，混血五官十分漂亮。她身穿白色衬衫，搭配米黄色短裤，戴着白色草帽，十足度假风。在白色沙滩上拍照的她仿佛就像个模特。除了海边游玩照，张敏君还上传了另一张自拍照。照片中她一头浪漫卷发披在肩上，穿着宝蓝色深 V 背心，虽然才20岁，但已显得十分成熟。圆圆的眼球盯着镜头，美丽又不失可爱，让网友看了纷纷留言说太美了，我的天，越来越漂亮，脸颊女孩好有亲切感，笑起来超美。